今年进入第二天赛程，不管是田径场或体操项目，都能看到选手们认真比赛，希望争取到好成绩。一个月吧。这次有没有希望说拿到冠军牌？有，对自己很有信心。会跑步，喜欢跑步，兴趣。原住民的基因占一大部分吧，我觉得。 来到体操比赛现场，国中组今年有8队参赛，其中传统体操队伍台东籍宜兰，实力坚强，像是台东兵贸国中代表队，都是台湾国小生上来的选手，被视为台东夺牌希望。兵贸国中3年级的李仁豪，身材娇小却很灵巧，他最大心愿就是有机会到国外比赛，也想当教练，就是理想当教练吧。有没有想说要出国比赛？ 应该机会比较大，地板，鞍马，对，应该还有双杠跟跳马。台东天气虽然闷热，但全中运各项赛事仍然热闹进行。相隔6年，台东再度举办全中运。 今年共有来自全国22县市，共计10,659位国高中优秀运动员前来参赛，要在6天赛事中争取荣誉。记者葛兆福、杨宝儿台东采访报道。